干四年了。干四年了，嗯，赚了1000多万。对。你也太厉害了，太能行了。就是不是小学没毕业，也不认识字儿，也不会算账。好多人都说你用的是冻骨头，是吧？对，好多评论区的人都说用的是冻品，其实呢，我们用的真的不是冻品，因为冻品也麻烦，或者选骨头又不贵，现在很便宜，所以来说我们从来不用冻品，一直用的是新鲜的。但是顾客怎么说我也没办法，做100斤骨头里边大概就是30块钱的料成本。啊，这是一锅的。啊，一锅的。现在这个大锅一锅能做多少斤啊？现在一锅做800多斤，就是我自己配置的料。以前咱们家生意最好的时候，一天可以卖30万，是吧？对，最好的时候，旺季的时候。现在一天能卖多少钱？现在大概就是7-8万左右吧。那你现在心里落差大不大？不大。为啥？这正常啊。那是旺季的时候，确实是卖那么多，但是现在也不少啊，7-8万。我看这跟豆瓣酱可像了，是吧？对，这里有豆瓣酱，但是有掺的有其他东西。这是倒入大料。就这料下去，我感觉炖个鞋底子都是香的。对。这炖多久就熟了？1个小时。一个小时才能完全入味啊？对。要通力，要量。你现在一共能带多少徒弟了？现在一共大概1000个左右。听说还有国外的是吧？对，韩国、加拿大、新加坡都有我的店。你拿这个手套掰肉，好多人都说呢。说啥？说这个不是食用级别的。这个就是食用手套。食用手套啊。嗯，干净又卫生。老板刚才说摆了100多桌吧，还不算打包带走的，特别的壮观。这家我一个月能来10天，经济又实惠，还得好吃。好吃啊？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白。老白今天来到了咱们的开封吃这个延硕大骨头，他们家我好像是前年都来拍过，当时拍的时候那后边啊人山人海，生意特别好。现在虽然生意没有以前好的了吧，但是也不差。他们家是小份48送2个凉菜，中份68送4个凉菜，然后大份88送6个凉菜。先来一块他们家这个豆皮儿，这个豆皮儿应该是个畅销啊。今天老板给我澄清了一下，说他们家这个肉不是冻骨头，是鲜骨头。炖的是特别的软烂，而且这个骨头我觉得也是刚刚好，因为它是肥瘦适中的那种，不是肥的很多，也不是瘦的很多，吃起来就是不腻也不柴，刚刚好。我觉得这个汤完全可以再去上个菜呀、火锅之类的，是特别棒的。因为这算是我来开封吃的最重口的一个食品吧，因为它这个汤煮出来的是鲜香麻辣，没看到放多少辣椒，但吃出来的是辣味特别足。相比较肉来说，我还是喜欢吃豆腐干。他家这个肉啊，有一个可以说的是，他家这个肉一吃起来一点都不腻，而且是不咸。吃了好多家这种炖大骨头都是比较咸一点，他们家这个味道就是刚刚好。而且这个猪颈肉啊，它是肥瘦刚刚好的那种。
如果你们来开封啊，可以到他家来尝一尝正宗的大骨头，毕竟是创始人嘛，做的味道肯定跟别的有些不一样，但吃起来特别的是适合爱吃肉的朋友。